五十步笑百步。梁惠王向孟子说：我对于国家可算是竭尽心力了，河内遇着荒年，就搬移那些人民到河东去救食，再把河东有余的米谷搬移过来赈灾。假如河东闹饥荒，也同样办理。我调查邻近各国，没有比得上我这样用心的。但邻国的人民不见得减少，我国的人民不见得增多，这是什么缘故呢？王向来喜欢战争，现在就用战争来做个比喻。战鼓震天，两军的刀剑交锋，那打败的弃掉盔甲，拖着兵器就逃，有的逃了100步后站住，有的逃了50步后站住。哈哈哈，你比我还胆小，我只逃了50步，你逃了100步。逃50步的军士笑那逃100步的军士胆小，你说可以不可以呢？不可以的，他不过不到100步罢了，同样也是逃啊。王既然知道这个道理，那就不必希望人民的数目比邻国多，贵国与邻国也差不多罢了。顿词，看到自己养的猪狗吃了人吃的食物，也不加以阻止，这又不是我的错。我快饿死了。你饿死又不是我的错，人死啊也不是我的错，是荒年带来的灾祸啊。若一国君主也这样说，那不正像拿刀刺死人，然后说：这可不是我的错，是这把刀的过错。不为和不能。你能把泰山斜在胳肢窝底下而跳过北海吗？这我办不到。你能替我折一树枝给我吗？这我办不到。斜泰山以超北海，的确是件不可能做到的事。若说为老者折取树枝而不能，这就是不为而非不能了。能力做不到的是不能，做得到而不去做是不为。人往往不为而伪称不能。鳏寡孤独。年老而无妻叫做鳏夫，年老而无夫叫做寡妇，年老而无子叫做独老，年幼而无父叫做孤儿。这四种人是天下间苦而无处诉的人，文王施行仁政，必先保护这四种人。诗经上说，妇人是可以过活的了，最可怜的就是这些孤苦的人了。同情幼弱者，帮助孤寡，这是王者行仁政的出发点。武王发咒。齐宣王问孟子说：商汤放逐夏桀，周武王兴兵伐商纣，究竟是否真有其事吗？
在古书上是相传有的。桀纣是君，汤武是臣，臣子去弑国君是可以的吗？伤害仁义的人叫做贼，毁坏义理的人叫做残，贼人残义的人就叫做毒夫。我只听说武王杀了一个毒夫纣，没有听说武王杀过国君的。君为民而设，不以民为纣，即失其君之职责。桀纣暴虐，残民之城，故汤武行人吊民发罪。揠苗助长。宋国有个人因忧虑他的稻苗不长大。哎呀，稻苗长得真慢呢，真急死人喽。嘿嘿，把他们拔高些，帮他们长大。嘿嘿。哎呦，今天真够累的，我已经帮助稻苗长大了不少。这怎么可能呢？快去瞧瞧。哇，稻苗全都枯死了。天下的事理都有一定的法则，刻意人为的助长往往只是摧残了它罢了。以德服人。拿武力去降服人，人不是真心服气，只是力量不足罢了。力气输给你罢了，没什么了不起。拿德行去降服人，人是心中喜悦而诚心信服的。王者出于诚心，真挚爱人而无意服人，故得到别人的信服。霸者出于武力征服，虚假名义而多诈伪，故人只是勉强屈服罢了。不忍人之心。有人忽然看见有个孩子快要跌到井里去。危险啊！无论是谁，都会有惊骇和怜悯的心情表现出来。谢谢。这并非想借此去结交孩子的父母，也不是想获得别人的赞赏，更不是嫌恶那求救的呼声而这样心动的。人皆有怜悯的心，没怜悯心的人就不是人，没有羞耻心的也不是人。与人为善。子路有人告诉他有过失，他就喜欢。夏雨听见人说一句善言，就感激的下拜。大顺比他两人更伟大，有善言善行，必和人公开与共同。能牺牲自己的私心，去服从众人的公义，喜欢取人的善法为模范。他从种田、烧窑、捕鱼，一直到做皇帝，没有不是取人之长以为法则的。圣贤好善的诚心没有穷尽，舜比别人伟大的地方就是他能取人为善，与人为善。守身以正。
从前赵简子令王良替他的宠臣比西驾车去打猎，打了一天却连只禽鸟也射不到。王良真是全天下中最差劲的驾车手了。是吗？比西猎不到鸟兽却怪罪你不会开车。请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让我再替他驾一回车看看。王良再三的要求，比西才勉强答应。果然只一个早上就射到了十只鸟兽。王良真是全天下中最会驾车的好手啊。既然这样，我就叫他专替你驾车吧。碧西很欣赏你的技术，你就专替他驾车吧。这我不答应。我替他驾驶依照池区的规则驾车，他却一天到晚射不到一只鸟兽。后来我再替他驾驶不照规则驾车，他却一个早晨就射到了十只鸟兽。诗经上说，驾车人不失去池区的规则，射手一发就能中地。我不惯和那不懂规则的人驾车，请辞去这个差使吧。君子守身以正，不可放弃自己的正道去迁就别人的不正。此之谓大丈夫。住的是人道的广宅，立的是礼法的正位，行的是义理的大路。得志时就领导百姓共同的如此做，不得志就独自实践他所守的正道。虽是富贵，不能动摇他的心意；贫贱，不能改移他的节操；威武，不能挫折他的志气。这样的人才叫做大丈夫。光是有权有势，算不上是什么大丈夫。真正的大丈夫是不淫不移不屈，不因外物而改其节制。偷鸡贼。有个人每天都偷邻家的鸡。我每天偷他一只鸡打牙祭。这种行为实在不是君子应该做的。啊，那我以后少偷一点，我每个月只偷一只，然后到明年就洗手不干。嗯，知道自己做的事不正当，就必须马上停止，哪有延到明年才住手的道理？法尧舜之道。规矩是做方圆的唯一标准，圣人是做人道理的最高模范。要想做国君，尽国君的道理；做臣子，尽臣子的道理。这两件事都只要取法尧舜就是了。不依虞舜，侍奉唐尧的道理去侍奉国君，就是不敬重他的国君；不依唐尧治理人民的道理去治理人民，就是残害他的人民。圣王可法，暴君可见。做国君的和做臣子的都应该要取法尧舜。